This is Wolf Media's rallying cry, a cry for freedom and justice. You're watching Wolf Media, the call of the wild. Follow Wolf Media, come to the free land.一定会，因为西藏人非常清楚达赖喇嘛，其实他对藏人，他在国际媒体上因为报道的很少，他可能不清楚，但是西藏人对达赖喇嘛为什么会寻求中间道路是很清楚的。达赖喇嘛因为有很多人他其实反对达赖喇嘛，而且就像佛陀在世的时候也有人反对佛陀一样，达赖喇嘛在世，西藏人里面也有很多人不喜欢达赖喇嘛。那这些人最后找到最好的理由，就是达赖喇嘛在出卖西藏，他们用那种西藏独立的名义去反对达赖喇嘛，把西藏独立变成是反对达赖喇嘛的工具。因为这样的原因，所以就会在民间里面会有很多的讨论。你如果问一个西藏人你要不要西藏独立，他一定会说要啊，但是你能不能接受中间道路会接受，就像这个样，一个是你要什么，一个是你能够接受什么，其实这样一个问题啊。所以西藏独立并不是说西藏人好像特别反对西藏独立的样子，但是有些人了，他不喜欢达赖喇嘛，或者说反对达赖喇嘛，或者受某一种力量支持的那些人，他就会把中间道路说成是好像很仇视西藏独立，然后说西藏独立就把他当成敌人啊。有些是因为无知，但更多的是有意识的刻意的维持。而西藏独立的又好像把它说成是我是非常的爱自己的民族，我为了独立了才反对达赖喇嘛，他都会披上这样的一层外衣。但是你去看那些讲中央当中讲的很多的，他其实除了拿中国国旗或者这些以外，他其实也做不了，没有做什么。那些骂达赖喇嘛的很厉害的寻求西藏独立的，你去看他做了什么，他除了骂达赖喇嘛西藏政府以外，他也没有做什么独立的事情，就像那个一样，变成这样的事情。所以这个对寻求西藏独立的西藏人反而变成了一个负面。当你说西藏独立，人们第一个反应就是哦，西藏独立反对达赖喇嘛，并不是的，是西藏独立这个议题被反对达赖喇嘛的这样，或者是背叛西藏民族这些人所利用。所以我们会发现那些跟中国政府最接近的那些藏人讲反对达赖喇嘛，反对中间那个要求西藏独立的声音越大，我们不说讲西藏独立都是跟中国接近的，那至少那接近的人他都会动不动就西藏独立，然后用这样的名义去反对达赖喇嘛。所以这样的结果就会在流亡社会造成一个一段时间造成一个不太好的气氛，就是说你只要讲西藏独立就是反对达赖喇嘛的。那现在这个气氛慢慢的在改变，大家都已经知道了，是你可以独立，你可以讲西藏独立啊，这个西藏独立达赖喇嘛也没有说不对啊，达赖喇嘛或者西藏政府提出他们自己的主张，你可以去反对啊。但是你会发现很多人讲独立的，只要遇到反抗反对，他就马上跑到西方国家，然后说哦，达赖喇嘛西藏政府欺负我，然后就消失了，然后到西方去打工，类似这个一样。你独立的是，你寻求独立是就要有跟独立相应的一些牺牲精神、奋斗精神、一些努力嘛。他只有主张没有后面的牺牲、努力和这些，所以就会觉得很奇怪。那这些人或这些做法对独立这个议题有很强的伤害。所以当上一次的选举的时候，有主张独立的人出来的时候，他就平常就是批评达赖喇嘛，他用批评的方式不是指责政策哦，他是用人身攻击的方式去攻击达赖喇嘛的这样一个人出来，这样一个人出来，我就知道很多在台湾支持独立的西藏人都没有投他，为什么呢？他不是不支持他的独立，是不喜欢这个人，就像这个一样，他会削弱那些独立，而那些真正主张独立的那些人，他其实也没有站出来，他其实应该要站出来。然后去引导西藏人民去把自己的主张和那些来跟反对达赖喇嘛，以达赖喇嘛不仅仅反对，是攻击和污蔑达赖喇嘛，攻击和污蔑西藏政府的，这个要做切割嘛。因为这个跟西藏政府跟达赖喇嘛没有关系，你如果主张得到了人民的支持，
人民，你真的能够赢得人民的支持，按照民主秩序你就可以嘛。但是到现在为止，没有一个主张独立人去竞选议会议员，也没有人去竞选司政，显然他们没有办法在西藏人民中间得到支持。没有得到支持的就是因为就像刚刚说的，他们甘愿，甚至是有时候很愚蠢的被这些人利用，被反对达赖喇嘛利用，让在西藏民族中间形成独立的人和反对达赖喇嘛划等号，所以才会形成现在这样一个格局。因为以前西藏政府的民意调查就会发现，有七成左右是支持中间道路，其实有三成左右是支持独立。但是去年的选举的时候，支持独立那个他拿到的选票不到5%。所以说，真正的问题不是，通过民主的方式，西藏人会不会做改变，而是主张独立的，他们并没有真正的经营他们的主张，并没有真正的去操，去实践他们的主张。他们到目前为止所听到的声音里面，主张独立的人所做的事只有两件事情，一个是攻击达赖喇嘛，一个是攻击西藏政府。如果是这样的话，独立永远都不会变成是西藏民族的主流。如果这样改变的话，都有可能，任何时候都有可能，因为没有人不喜欢独立啊。所以如果大家看到中间道路没有希望或者不能实现，觉得这个路走不通了，那人民民意就可能会支持独立，独立人就会站出来。但是如果西藏独立的议题继续被攻击西藏政府或攻击达赖喇嘛的这些人所绑架的话，我认为西藏不会有这一天。所以如果西藏人民选择了独立，如果比如说六成的西藏人选举选出来一个支持独立的司政，达赖喇嘛一定会说尊重，他会说我的主张是中间道路，但是人民没有支持我的主张，支持的，那么我一定会服从，一定会去。因为达赖喇嘛推出政治正确，从法律的层面来讲，他是西藏的一个公民，公民对政府的政策，通过民选产生的政策，你可能不认同，但是你会接受。就像现在很多一些支持独立的人，他也会接受西藏政府的领导，是一样的道理。绝对不会用达赖喇嘛用自己的这样一个宗教或者是崇高的地位来去强硬的去做改变，应该不会，肯定不会。我认为是一群勒索了，其实就是一些高喊独立但是不做一些跟独立有关的事情，只是对达赖喇嘛和仇视达赖喇嘛和攻击达赖喇嘛的，以及对西藏政府攻击西藏政府这些人，现在他们都在美国。对独立的话，你应该跟西藏最近的地方，在印度，不是不会有，中共不需要分化独立派，独立派本来就没有变成一体，他们本来就不是一个真正的理想主义的，具有牺牲精神的，愿意脚踏实地的做事的这样一群人。台湾是他真的是可以按照法律来可以选择说我要什么，所以他们就可以主张，而且不需要冒险。西藏是他不是我要什么要不到，所以西藏只能选我接受什么。那香港的支持独立，他们是冒着生命危险，是真正的为独立的寻求独立的战士勇士，他们是战士是勇士，是站在第一线，是在实践自己的信仰或者实践自己的主张。在西藏和在西藏几乎找不到几个，会有了一两个，很少。而大部分在台面上的人，他们离西藏越来越远，他们都在美国或者在美国的餐厅里面打工。所以他们如果他们对自己的主张或者对独立的主张非常的坚持，有非常坚定的信念，有这样一种为了独立而愿意牺牲自己的这样一种信念和勇气的话，他们应该留在西藏的社会里面为独立去做事，而不是跑到美国去骂人嘛。所以是很不一样，但是恰恰是人们或者说媒体只报道这些人，然后给西藏人留下的影响是西藏的独立分子就是反对达赖喇嘛，反对西藏政府，或者以达赖喇嘛以西藏政府为敌，那这是一般西藏人都没办法接受啊。所以真正寻求独立的西藏人，他应该要把跟这些要划清界限，
让独立变成一个理性的、正常的，而且是在西藏流亡政府或者是流亡社会里面完全是合法的一个主张，来赢得人民的支持，这是完全可以做到，而且他们会有很好的土壤，但是没有人去耕耘的话，永远都不会有结果。